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经可注》第1071页，1071页，第六行，第六行，特留此经者，净隐疏曰：佛以慈悲怜悯众生，故法灭后独留此经，百年寄度，以此经中开示净土，令人求生，故偏留之。大涅槃经显示佛性，圣人显隐，为师先灭，此经教人厌苦求乐，既凡中药为师后灭。这一段话是净隐隋朝慧远法师说的，他由无量寿经注解，叫无量寿经译疏，诸佛菩萨明心见性之人，明心见性代表什么意思？简单的说，代表智慧圆满，烦恼断尽了，业障也消尽了，没有烦恼，没有业障，其实我们对于本性为什么见不到，就是烦恼障、所知障、这业障障碍了。那么这些业障在《华严经》上称它作妄想、分别、执着这三大类。妄想是起心动念，分别执着那就更严重了。起心动念的含义很深，我们学经教学了几十年，对这个都有疑惑，一直到最近3-4年当中，看到科学家的报告，特别是量子力学家，我们才把这个事情搞清楚了，搞明白了。我们对于起心动念这四个字，只是看到字面上、表面上的意思，确实没有法子真正理解。到近代的量子力学家发现了微中子，这就是物质最小的物质现象，最小的微中子多大呢？科学家告诉我们，100亿个微中子
集聚在一起，它的体积等于一个电子，电子就很小，肉眼看不到了，原子分裂之后，有原子核、中子、电子。原子的那个样子很像太阳系，原子核在当中，电子就好比是行星围绕着它转。原子很多种，从哪里呢？就是它的电子多少不一样，有的只有一个电子，两个、三个，很多个的不相同。这么小的一个物质现象，佛经上称为极微色，微是细微，色就是物质现象。佛经上讲心色，就是今天我们讲精神与物质，心是精神，色就是物质。这么小的物质就不能再分了，再分就没有了。可是科学家呢，依旧把这个东西，把它分裂。分裂之后，真的就没有了，跟佛经上讲的完全相同。物质现象没有了，发现什么东西呢？发现物质原来是意念变现出来的，就是念头。这才晓得底牌揭穿了。所以德国普朗克博士，他一生专门研究这个问题，物质到底是什么，最后被他揭穿。物质是意念变现出来的幻象。假的不是真的。念头是波动现象。佛在经里头告诉我们，这是3000年前的事情。有一天佛跟弥勒菩萨谈话，弥勒菩萨是要用佛教来说的话，他是研究心理学的，是心理学专家。在佛法里面叫法相唯识学，现在一般称心理学。这专家，佛问他一个问题，就是心有所念，我们凡夫起个念头，心有所念，即念即相是也。这是原来的经文，我们把它翻译成白话文。佛问弥勒菩萨，凡夫动了一个念头，这个念头有多少细念，有多少物质现象，有多少精神现象，就问了这么一句话，一句话问三个问题。弥勒菩萨回答说，这一弹指有32亿8000年，那我们现在用秒做单位，一秒钟能弹多少次？我相信年轻人体力好的大概可以弹5次。那要乘五啊，那就是1600兆。诸位要晓得，一秒钟频率这么高，波动现象一秒钟里头有1600兆。这样微细，弥勒菩萨接着说了，这是问多少念了，大佛，一秒钟，用现在说一秒钟有1600兆，波动现象，就念念成形，每一个念头都有物质现象。这形是形状，物质现象，形皆有实，每一个物质现象里头都有精神现象。
这发现就是精神跟物质不能分开。啊，没有精神就没有物质，没有物质也没精神。啊，发生的先后是先有精神现象，然后才有物质现象。啊，最初的呢，这就是波动。这三个东西，科学家都说出来了，名词不一样。啊，这个波动现象，科学家叫它做能量。啊，意念念头呢，科学家称它为信息。啊，佛家讲的境界相呢，现在科学家讲的物质，啊，就是物质现象、精神现象，那个能量是自然现象。啊，这三种现象，佛经上说得很详细，这么多年呢，我们始终不能理解，就是没有想到啊，这么高的频率。啊，我们知道是个波动现象，但是不知道这么高的频率。啊，科学把佛经这个东西证明了。啊，三细相物质是彻底了解了，精神现象知道不彻底。啊，精神是念头啊，念头从哪里来的？科学家说，没有原因，突然蹦出来的，立刻就消灭了。这个话佛也说了，说当初出生，随处灭尽。啊，但是它真有来由，它不是没有来由。啊，这个来由的时候，科学家没说出来。啊，恐怕永远找不到。啊，为什么呢？不能用科学方法，科学方法找不到它。要用什么方法？要用禅定。啊，在甚深禅定里面可以见到，禅定里面呢，空间跟时间都没有了。啊，所以禅定里面可以看到宇宙的缘起，万物的缘起，生命的缘起。我从哪里来缘起都能找得清清楚楚。啊，这个是宇宙的奥秘。啊，那么佛说过了，像科学哲学可以找到就是三种现象的根源。啊，可是最初的根源他找不到，最初的根源哲学上讲的本体。能生万法的是什么？啊，宗教里面称之为神。啊，佛教里不是称神，佛教称叫自性、本性。啊，我们中国古圣先贤也说：“人之初，性本善。”那个性，性是宇宙万物的本体，能生万法。啊，所以在大乘佛法的宇宙观，他认为整个宇宙跟自己是一体，啊，同一个自性发生的，这是佛法的伦理学，伦理讲关系啊。啊，我们跟诸佛菩萨什么关系？跟一切众生什么关系？跟山河大地什么关系？跟树木花草什么关系？这讲关系，关系讲伦理，一体。啊，这个真是讲道家了，比我们中国讲五伦还要密切，还要深远呢。啊，心性的核心就是爱。所以每一个宗教里面它的中心思想都是爱。嗯，神爱世人，上帝爱世人。啊，真主确实是仁慈的。
佛家讲大慈大悲，啊，中国古人讲仁爱，啊，都把这个中心找到了，啊，这人性，啊，人性的核心就是爱，啊，那现在怎么会变成这样，变成自私自利了？他迷了。迷失了自信啊，越迷越深，才迷到这个样子啊！这我们思想错误了，想法看法错了，说法做法错了，这个错就感应苦报啊，六道轮回这么来的，这解释清楚了啊，卧底。念头行为，这干的是三恶道，恶鬼地狱出生。善的念头，善的行为，感应的三善道，啊，天人修罗。啊，大乘佛法告诉我们，善恶都是麻烦，啊，制造六道轮回啊。六道假的，不是真的。有这些念头就有，没有这些念头，六道就没有了。啊，永嘉禅师《真道高上》说得很好，说梦里明明有六趣，觉后空空无大千呐。啊，做梦的时候，把六道轮回比喻做梦。嗯，梦里说有啊，醒过来没有了。啊，真的，我们现在在做梦啊，在梦中啊，啊，谁知道呢？佛知道，佛觉悟了，佛离开六道了，不但离开六道，离开十法界，甚至于离开十宝庄严土，彻底觉悟了，啊，回头了，回归自信，这叫成佛，啊，佛家教学终极的目标。回归自信啊！回归自信叫成佛，在回归的路上还没到家，叫菩萨啊！回归了啊，才回归还不久，这称叫阿罗汉。阿罗汉是才回归啊，菩萨是到中途了，佛是达到目的地了。啊，所以这一些很深很深的道理，今天科学对于佛法帮助很大。啊，那么科学家是不是成菩萨了呢？能见到这个三细相，这三种现象源头物质。精神自然现象，这是大菩萨了，不是小菩萨。嗯，差不多快要成佛。那现在科学家发现了，啊，他是不是菩萨？他不是。啊，为什么？佛菩萨跟他们用的方法不一样。佛菩萨是从禅定里头，逐渐逐渐看到。啊，禅定的功夫越深，你也就看得越远。啊，这个得受用。为什么？自己智慧开了，德行成就了。啊，科学家他是用数学来推演，所以数学是科学之母。数学的推演呢，有这么一桩事情，有可能。然后再用技术啊，科学的仪器去观察，去搜索，最后被他发现了。啊，也就是说，他不是用禅定，他是用我们思考，我们讲今天脑思考，思考是有限的，
最大的，这思考最大的，你能看到宇宙。今天讲的宏观宇宙，这是向无限大方面发展。另外一个反方向，量子力学，那是极其微细，向两个方微观世界，两个方向发展，都相当有成就。佛法也是这两个方向。你看，微观宇宙，它讲到极微之微。今天讲到微中子。科学发现微中子以后，它就没有了。佛法还有，微中子里面有世界，这科学没法子见到了。那个世界跟外面的大世界一样大。这是说明禅定境界里面没有时间，没有空间。没有时间就没有先后，没有空间就没有距离。完全是这个事实真相就在当下。所以过去现在未来此界他方清清楚楚明明白是真有受用啊。科学发现了得不到这个受用。得到的受用是很偏狭窄。这个发现是科学一个重大的革命。因为在世界上400多年的科学用的是二分法。宇宙的万法把它分作无物质这个心理。所以物理学心理学分成了两分。现在科学家发现了这个两分是错误的。误导了科学研究的方向，造成今天的困难。不知道心理跟物理是一桩事情，它不能分。所以现在科学家提倡以心控物。这是最新的发现，就是心可以改变物质现象。用我们的意念，现在这一批科学家用全力在搜索证据。证据里头最明显的，最有效果的，就是疾病。这个理论上说，念头可以治病。病从哪里来的？病从不善念头产生。这佛经上讲啊，贪嗔痴慢疑，这五种念头对我们对应我们的五脏有很大的影响。念头不善，我们内脏就出事情了，就长病了。那我们有病的时候，如果懂得这个道理，我贪心放下，我不贪不嗔不愚痴不傲慢不怀疑，全身这些病自然就好了。为什么？念头改变了。我们内脏是细胞组成，是物质现象，带着病毒的细胞通通恢复正常。无需要任何药物医疗。大一点的呢，我们今天地球这么多灾难，我们念头改的时候，这灾难就没有了。这佛经上海水上升，
江河泛滥，它不是自然现象。啊，跟地球上居住的人念头有关系。贪心重，水灾就来了。啊，是这个贪感应的是水灾。啊，嗔恚感应的是火灾。火山爆发，地球温度上升，与这个有关系。愚痴感应的是风灾。傲慢感应的是地震。啊，怀疑感应的是山崩地裂。啊，怀疑问题很严重。如果人有疑心，对什么都不相信，他很容易感染疾病，这就是他没有抵抗力，他免疫的能力全部破坏了。如果反过来，啊，你不贪不嗔不痴不傲慢不怀疑，这地球上所有灾难都化解了。啊，所以美国有个量子力学家，布莱登。啊，在前年，他们在澳洲悉尼开了次会，啊，这世界上这个著名科学家，啊，两天，第一天的会议是报告科学最近的发现，这报告我看到了，非常欢喜，跟佛法越来越近了，啊，所以我们有理由相信，二三十年之后，佛教不是宗教。佛教是高等科学啊！第二天呢，专门讨论2012玛雅灾难预言啊，这是两年前啊，布莱登提出，希望地球上的居民都能够觉悟，都能回头啊。他提出三句话：第一个，弃恶扬善。就是佛家讲的断恶修善，啊，弃恶扬善。第二个，改邪归正。第三个，端正心念。地球上这些灾难统统能化解。量子力学家说的，啊，这个就是意念可以改变物质，意念可以化解灾难。好的意念呢，身心健康。你快乐无比啊！啊，人生最高的享受啊，是什么？是快乐啊！啊，没有忧虑，没有压力，啊，这个人生啊，不是做大官发大财，不是，啊，一天到晚笑呵呵、笑眯眯的，就快乐无比，这个才叫人生最高享受啊！啊，天上人间，此界他方，通通都知道，都明了，啊，一点都不迷惑，真是智慧，真是利益，啊，这个是大乘佛法，啊，可是这些东西，古人知道。啊，所以中国传统的学术跟佛法相比，相通的地方很多。啊，大乘佛法建立的基础小道。啊，孝。是弥了以后第一的。啊，爱这个亲爱呀、啊，是自信里头的第一德。弥了之后，这个德并没有丧失掉。啊，这个德还是延续下来了。啊，我们老祖宗知道。啊，这是什么呢？亲爱，父子有亲。亲爱不是学来的。没人教你啊！我们很冷静去观察，
你看那个婴儿，三四个月，三四个月的婴儿，他不会说话，你看他眼睛，看他表情，他对父母那个爱，没人教他，但那就天生的嘛，所以这个叫本性。我们老祖宗看出来了。了解这桩事情啊，这天性呢，本性呢，如何让这个本性永远保存，一生都不会变？这就想出教育了，教育就从这么来的，所以教育的目的没有别的，如何把这个天性、性德。中国人讲得很清楚，非常具体，实际上说呢，只有12个字：孝悌忠信、礼义廉耻、仁爱和平，信德，自信里头本来就有，绝对不是学来的，也不是哪个人教你的，那就是那个自信的亲爱，亲爱表现到外面，对不同的人、不同的事、不同的物，这12个字圆满了。全部包括了，这中国传统文化的精髓也，所以要懂得教育的目的，不是教小孩将来升官发财、赚钱养家，不是的。如何保持信德？第二个目的呢，是把这个信。这个亲爱发扬光大，你爱父母，这种纯真的挚爱，纯净的爱，扩大说爱你的家族，爱你父母，爱你的伯伯叔叔，爱你的祖父母，爱你的兄弟姐妹，爱你的亲戚，扩大，再扩大呢？爱你的族群，爱你的邻里乡党，爱社会，爱国家，最后凡是人皆是爱。所以，中国古老的教育是爱的教育爱人怎么会害人呢？哪有这种道理呢？佛教的教育讲得更彻底。中国儒家的教育只讲到凡是人皆是爱，佛法不是的，更广。佛法讲到爱一切植物、树木、花草都爱，山河大地都爱，然后讲到变法界、虚空界，充满了这个爱心。比我们中国讲的更大了，但是原点是一个啊。放光佛的光放得更大，我们只放到凡是人皆是爱，对动物就不爱了，要吃它了，要杀它了。佛法不是的，佛法对动物爱，对植物爱，对什么都爱。所以教育，三字经上讲得好啊，性本善。习相远呢？习是习惯呢？本性是一样的，都是佛性，都是圣贤呢。可是习性，中国人讲，近朱者赤，近墨者黑。你跟好人学，你变成好人；你跟坏人在一起，就自然变成坏人。这个就不能不注意了，这就要办教育了。因为你不教，越学越坏。距离本性它越来越远。这就成问题了。所以重视教育。在全世界最懂得教育的。有教育的智慧。有教育的理念。有教育的方法。
有教育的经验，有教育的效果，在全世界中国人第一。很可惜的，我们中国人大概在200年前，西洋文化侵入中国，这帮年轻人向往外国，建家立业，对中国传统文化产生怀疑。政府疏忽了。那个时候是满清政府，慈禧太后执政，没有重视教育，清朝历代帝王非常重视教育，只有慈禧，应该是慈禧念书不多，她不懂得，所以她也。这个不支持的话，人民对传统文化感情就淡薄了。这就开始，真的是一代不如一代。那个时候，清朝末年，还有人抢，没人真干了。到民国的时候，讲的人都没有了，完全学西方的，我们的亏吃大了，今天搞成这个样子，外国也糟了，现在外国的时候走入死胡同了，要到东方来找找东西，到印度去找，东方是真有。英国汤恩比博士提醒大家，要解决21世纪社会问题，只有中国孔孟学说跟大乘佛法。中国的汉学，儒释道三家为主体，叫三教九流，融合成真善美慧的文化，这是中国汉学的特色。这个东西丢掉了，现在没有人认识了。谈起来，大家都非常陌生。17年前，赵朴初这帮老人提出要针灸。我跟他见面，他跟我谈。可是，一直到今天，没人去做啊！再不做，10年以后，想做都做不成功了。为什么呢？稍稍懂得一点点，都过世了。连我们这一辈人都不能存在了，怎么办？所以现在很多人着急，我也在着急啊。这个东西断了，我们是民族的罪人了，对不起祖宗啊，对不起中国传统文化了。这个东西能救中国，能救全世界。我们心里面在祈祷，在祈求。去年年初。我们得到了一套书，唐太宗编的《群书治要》。这本书我以前知道，没有看见过，我以为失传了。没有想到啊，我讲经的时候提到过2次，有些有心人不晓得在哪里找到的，送到我这里来，我这看到这个。如获至宝，这祖宗有德，中国有救啊！这个书出现。
啊，这是唐太宗编辑的治国的精华。啊，他做皇帝很年轻，27岁，读书不多。啊，统治这么大的国家，需要智慧，需要能力，从哪里来？啊，下命令给魏征几个书读得多的人，从古籍里面，三皇五帝一直到晋朝，就是前一个朝代，啊，经史子里面有关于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这一些段文字，通通抄出来给他看。从10000多部书里头，最后浓缩到65种，再从65种里面把它抄出来，编成这部书。这部书编成之后，唐太宗手不释卷了，欢喜无比啊！文武百官通通要学，大唐盛世就从这部书来的啊！这部书真的能救全世界。啊，中国文化的命脉是四库全书啊。现在科学技术发达，印刷的成本大幅度的降低。啊，这么大的典籍，这是世界上所没有的空前的，这么大的这个丛书。啊，中国人的，我们刚才讲的智慧、理念、经验、方法，全在这里头。啊，这就是汉书。啊，现在我们印的数量不少，流通在全世界。我们相信不会失传了。灾难再多，不可能是全面的，总有一些地方没灾难，啊，它可以保存下来。问题是这书怎么读啊？这么大的分量啊！啊，我在早年就想到啊，啊，跟唐太宗的念头一样，想找几个人在四库里头把些最好的东西揭露出来，编成一本书。做了，找了几位国内的文史教授，这退休下来的。啊，花了3年的时间编来给我看，不行。啊，这个稿子在澳洲不能用。没有想到，古人早就替我们准备好了。过学之遥。啊，1共8册。那是什么？四库全书的钥匙。有这一套啊，你就可以以这个为基础，你就有能力去读四库全书。这个钥匙太好了啊！我们立刻就印了10000套啊，分送给许多图书馆去收藏啊。将来有一天国家要复兴传统文化，这一套书要大量的去引进啊，办汉学院，汉学院首先要读这个东西啊，汉学院真正教材从这开始啊，这是基础，汉学的基础。有这个基础之后，然后再可以分科，你喜欢那个专门工一样啊，都能成为优秀的汉学家啊。四库里面没有包括佛经啊，道教的经典收在里头，佛经没有。这是乾隆皇帝，他是虔诚的佛弟子，他对佛经非常尊重啊，另外编一套大藏经，现在我们称作
乾隆大藏经啊，跟四库并立啊，他分出来了，道在里头，混在里面，佛提出来了啊，儒释道三家了，缺一不可啊，啊，登峰造极是佛经哲学啊，现在我们知道，不但有哲学，它有科学在里头。那么佛怜悯众生，众生确实一代不如一代，像走下坡一样，越滑越严重。我们自己亲身体会，啊，我们想到60年前。啊，那个时候的人心还很淳朴啊！我第一次到香港来讲经，35年前，虽然比不上60年前，但是还很不错啊，比现在好多了。这40个30年，今天30年的人心跟30年之前不一样啊，变化太大了。所以灾难频繁啊，30年前没这么多灾难啊，现在全世界灾难天天有啊，频率在上升，灾难越来越严重啊，这说明说人心的思想越来越乱啊，越来越不善啊，是这个造成的，不是自然灾害啊。啊，现在10年10年一比，很明显的。啊，现在这个十年比不上上一个十年，上一个十年又比不上再上一个十年。那我们想呢，往后去，下面10年就不像不如现在，比现在更糟，这怎么办？如果这样滑下去，大概30年，这个世界真的像外国人所说的，是末日到了啊，不可以再滑了，要想办法把它止住啊。啊，用什么方法？除了教育之外，没有第二个。啊，许多人问我，包括国家领导人。啊，我跟大家说，今天整个社会问题，不是制度的问题。啊，什么制度都好，问题全出在教育，人没有教好。啊，中国古人说，子不教，人心坏了，家不齐，社会乱了。啊，家是什么？今天讲的社团，无论是国家的社团，是民间社团，啊，社团出了问题，人心坏了，社团出了问题，啊，才出现先前这个现象。啊，教育能有效吗？啊，我们也是在国外遇到难得的一个缘分。啊，我移民到澳洲。啊，澳洲政府希望我在澳洲帮助他们团结宗教，团结族群。啊，这是过去我们在新加坡
做出有一点成绩，他们知道。啊，澳洲把这两桩事情交给大学去执行，就很有智慧。学校不会偏于哪一个宗教，也不会偏于某一个作息。啊，公正无私啊！啊，所以我在澳洲跟学校就发生关系了。啊，以后代表学校参加联合国的和平会议。啊，这才对于整个世界状况略知一二。啊，我们把中国老祖宗这些智慧理念方法在大会当中报告，啊，会友们听得很欢喜，闻所未闻。啊，可是会后，我们在一起聊天吃饭，啊，问题来了，说法师，你讲得不错，讲得很好，那是理想啊，不能兑现的。啊，这个话对我是当头一棒。这一棒真的把我吓到了。我想的，这才是今天灾难真正的危机。而什么呢？信心没有了。如何再恢复信心？这是大问题。要恢复信心，只有把传统东西做出来，他看到了，他才会相信。啊，所以我们2005年的年底到2008年年底3年，在汤池小镇做了个实验，就是做给联合国看的。啊，我们真做出来了，证明中国传统文化有效。啊，这个小镇出乎我们意料之外，我们教学不到4个月，小镇的风气180度的回转，我们感到非常惊讶。啊，我跟这班老师感到，我说我们现在做了4个月了，证明两桩事情。第一个证明人心本善，第二个证明人是很好教的。怎么这么好教？就是没人教他。啊，这个实验对国内对全世界都产生影响。啊，我们曾经在联合国做了8个小时报告，3天展览。啊，每个国家驻联合国的大使代表都想到汤池来看。啊，这个要求我们地方领导不赞成，所以他们没有办法来前来。啊，可是我们知道，他们用私人观光旅游的身份到汤池，实际上来调查、来参观，我知道的有30多个人。啊，所以汤池的成就啊，还是传到世界了。啊，联合国对我们这次的活动念念不忘，啊，非常怀念我们那次的活动。联合国的秘书长告诉我，联合国成立以来，以这一次会议最成功。秩序最好，内容最丰富。啊，因为我们后边有证据。啊，欢迎大家来参观。啊，他们的大使团，啊，给我到现在还有联系。
还是希望我再去办一次活动。啊，我想明年有可能。啊，澳洲图文巴这个小城，宗教团结起来了。我在那里住了10年，宗教自动团结的，我没要求他们，他们来找我。啊，自动团结，发一个大愿，把这个小城建造成全世界第一个多元文化、和谐示范城市。好啊！啊，这个条件有啊，这个小城居民10万人，80多个族群，100多种不同的语言。确实代表多元文化，10几个宗教。啊，去年3月他们告诉我的，我给他1年的时间，明年3月，你们真的做出来了。我说我一定在联合国办个活动。啊，这一次办活动在哪里办呢？我就想到就在图文巴办。啊，我们上一次在这个汤池小镇的经验，要人家到这边来参观，很麻烦的。我不如啊，我这一次的活动呢，就在我们这个小城，这小城有个大学，南昆士兰大学。啊。就在这个学校里面开会，啊，让195个国家大使代表，通通到这个地方来开会，让他亲自看到这个小城的和谐，啊，10万人居住在一起，相亲相爱，互相尊重，互相关怀，互助合作，像兄弟姐妹一样。啊，到这个地方来，能够看到人间的温暖。啊，让他们先来看，看了之后，他们到回到自己国家，在全世界到处宣传。啊，然后我们在这个小城建立一个卫星电视台，把这个小城的生活点点滴滴24小时向全世界播放，大家都看到了。欢迎你们到这里参观，这观光旅游地好是好地方啊，大家都愿意来啊，啊，这个对澳洲带来实在是无比殊胜的一个宣传作用，啊，对于世界和平，啊，化解冲突有很大的帮助，啊，不同的宗教，不同的族群。不同的文化可以像兄弟姐妹一样啊，只有做出榜样，大家就相信。做不出来，说了没人听，别说了啊。所以我这个联合国些大使来找我，我说那个梁做成功了，行啊，我们可以做一次宣传。如果做不成功，我不去，我去说话没人相信。啊，那我们庐江解散之后，啊，有一批老师，啊，20多个人，在马来西亚，啊，马来西亚我们在那边成立一个汉学院，啊，以这些老师为骨干。因为马来西亚人口2600万，华侨600万人，华侨自己设立的小学有1000多所，有61个中学。这些校长、老师一生从事于教学工作，
他们对读书方法指导。啊，所以我要求这一些校长老师们，啊，上个月我跟他们举行一个座谈会。啊，我要求他们能有100到200个人参加汉学院，做汉学院里面的研究员。啊，每一个人专攻一部经论。啊，这个课程的选择就用群书之要里面所选的65种经典。啊，从这开始。啊，然后在学群书之要，啊，能够培养100到200个汉学家。10年之后，他们是世界第一流的汉学家。啊，3年之后，他们就可以能够教学，对谁教学？对全世界。我们用远程教学，啊，办空中大学，也不要报名，也不必注册。你们打开电视机，你就可以接受，啊，24小时课程不中断。啊，所以21世纪是中国人的世纪，是中国文化的世纪。啊，让外国人不要胡思乱想，啊，中国不会报复，他们是过去欺负中国。怕中国强盛起来要报仇，中国人不会报仇。啊，告诉他们放心，中国是用文化来教化全世界，希望世界能够化解冲突，能够恢复安定和平。啊，每一个国家国运昌隆，这是中国人的期望，天下太平。啊，老祖宗有这份慈悲心，阿弥陀佛有更大的慈悲心。啊，所以在法运灭亡之后，啊，佛的法运就是佛的影响力，在这个世界上影响力，灭是全世界，时间12000年。啊，释迦牟尼佛灭度到现在3000年的样子，后面还有9000年。啊，很多宗教说世界有末日，佛教没有。佛教后头还有9000年呢，怎么会有末日呢？啊，这9000年佛法有盛有衰。啊，盛衰不在法，在人。认真学习的时候，人多就生了，人少就衰了，就这么回事情。啊，所以佛法要兴旺，要靠国家了。释迦牟尼佛在世，把护法的工作付托给国王大臣。啊，国家不能护法，那个护法的力量很薄弱，啊，一定要国家护法。啊，所以这一次，斯里兰卡总统要求我，那是一个佛教国家，我第一次跟他见面，啊，我希望呢，斯里兰卡是个小国，作为全世界佛教示范的国家。你们要看佛教，到斯里兰卡去看。啊，上一次我在泰国也是这个念头，跟泰王又好了，没有想到我去的时候生病了，他住院了。啊，皇后接待。啊，那他有个亲王，皇后的弟弟，要到香港来访问，时间还没排定。
他要到香港来看我。我鼓励泰国也应该建立一个佛教圣城，啊，就像汤池做出一个小城，做出来，把佛教的精神、佛教的文化落实在这个小区，让全世界所有的人到这个地方观摩，看佛教好不好。啊，不但佛教要做，对每一个宗教我都勉励他。啊，罗马教皇，我跟他两次见面，都跟他建议。啊，第一次谈到这个问题，第二次见面，我非常具体地告诉他，啊，我说你就用梵蒂冈就可以了。啊，我向他请教，梵蒂冈面积多大？梵蒂冈也是个独立国啊。啊，他告诉我，50个阴谋，很小，不大。一个阴谋是6个中国模，只有300中国模。啊，我说梵蒂冈居民有多少？不到1000人，也很好做。啊，我就联想到罗马，罗马城不大，罗马是个古城，完全靠观光旅游收入。啊，古迹都保留到。啊，也整理一下，很可观。我第一次去看很凌乱，第二次去看很多整理的像样了。啊，我问他，罗马属于你们的教堂有多少？是有400多个。我说那是学校啊，如果每一个教堂都上课，都教学，啊，我说顶多1年，罗马成为全世界的天主教的文化中心，对意大利有最大的帮助。啊，靠旅游嘛。旅人家更多了嘛，人家不但旅，要到这儿来学习呀、啊。学习就不是住3天5天的，他也住1个月、2个月、3个月的。啊，这个是你看，用文化带动旅游，旅游带来经济。啊，经济带给人民富裕，好事情啊！我鼓励他做。啊，教皇年岁大了，跟我同年。啊，身体不如我。啊，我看这个建议，他也有回信给我。啊，很欢喜，没有提到他真干。啊，不真干没有用啊，一定要真干。啊，所以我们看到阿弥陀佛的悲心呐、啊，发灭尽之后啊，还留这部经，啊，就是我们现在用的这个经本。再注释100年，啊，为什么？这个经中介绍西方极乐世界，真有啊，不是假的。啊，我们只要真心，一点都不怀疑，真正发愿求生西方极乐世界，用现在的话说呢，移民到极乐世界去。阿弥陀佛欢迎呢、啊。方法很简单的，啊，只要具3个条件，真正相信有极乐世界。有阿弥陀佛，这第一个条件；第二个条件，我愿意去。啊，第三个条件是，现在一心专念阿弥陀佛，你看多简单！啊，你就去得了。什么时候去，完全你自己决定。你想早一点去行，早晚一点去也行，你看你多自在。啊，这个例子自古以来很多啊。
所以这个是佛普度众生啊，把我们帮助我们脱离六道轮回，脱离十法界啊，所以特别留这部经，留这个法门，其他的法门难，要断烦恼，要消业障啊，这是非常困难，不容易做到的。大涅槃经里面说，这显示佛性，圣人显应啊，为什么圣人显应呢？学的人少了，没有人学了，佛菩萨就走了，不来了。啊，原因在此地，绝对不是佛菩萨有厚薄，厚此薄彼，不是的。我们想学，他就来了；我们不想学，他就离开了。那么这个经叫人厌苦求乐，把我们这个世界前因后果讲得非常详细啊，六道轮回的状况仿佛我们自己看到啊，如果觉得这个世界太苦，成就不容易，极乐世界一切顺利，没有障碍啊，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亲自教导我们啊，这是最好的老师，求之不得的啊，只要我们想去，他决定来迎接啊，所以是济凡重要，救济凡夫当中最重要的方法，最重要的一部经典。为这个原因，它最后面，这说明普这个释迦如来阿弥陀佛慈悲到极处啊！啊，书为这个书就是净严书，啊，净严书里的书，此经教人念佛生息，故独留之，于最后之百年救度众生。法灭尽之后，最后的百年，依照这个方法修行都能成就，何况现在？啊，现在当然更没问题了。至于大涅槃经，这里头挂壶里头还说，即首楞严经啊，叫大佛顶首楞严经，显示人人本具佛性的，你为什么能成佛？这些大乘经上佛说得很清楚，一切众生本来是佛啊，这个在教育里面是不能缺少的这一句话，现在教育没有了，古时候教育，你看中国传统教育，第一堂课就教你人心本善，三字经是同盟第一部念的书啊，第一句话人之初性本善，告诉你你是个好人，你应该保持，永远保持你的好人，那这是真正叫教育啊！啊，那佛陀的教育呢？第一句话告诉你，
你本来是佛，你要好好的学，你本来是佛，你应该成佛去啊。啊，这才叫教育家了。啊，第一句话就把那个目的告诉你，啊，你要到什么地方。啊，你有方向，你有目标，你不会走错路。啊，现在教育没有了，不知道学些什么。啊，所以乱了。啊，从小学念到大学研究所，他没有一个目标，没有一个方向。这和人活得好可怜。啊，有一个目标，有一个方向，那个路越走越起劲呐。啊，他真的快乐。啊，所以《大乘经》呢，都是显示人人本具佛性。那么，这是圣教当中圣身之法。啊，于后末世，众生根劣，无人能晓啊！这些经就熄灭了，这经太深了啊！这些经论真的最高的国学，最高的哲学啊！方东梅先生当年告诉我，佛经哲学是全世界哲学的最高峰啊！我们学了60年，今天看到量子力学家的报告，我们明白了，不但是哲学最高峰，也是科学的最高峰。啊，今天科学成果在佛经上通通都有。啊，他不迷信的。啊，这甚深经典，确实是很。我们搞60年，如果得不到科学家的帮助，我们这个疑还是不能解决。啊，这是科学对我们帮了个大忙。啊，让我们真的把疑怀疑断掉了。啊，但是一般大众不行呐、啊。大众疑虑怎么去断它？没法子的。啊，那要找一个不需要了解这甚深东西，也能够证得如来境界，那这个方法就够了。这方法净土，就这部经。啊，所以别的经没有了，这个经可以存在。啊，此无量寿经，叫人眼力娑婆，心目极乐，有这个心就行了。我不想在这住了，这世界太乱了，太苦了，极乐世界太好了，我想移民到那里去，那才是最安全的，那才是最稳当的。啊，到那边去受人尊重。在这个世界，纵然有钱有势，到外国去了，势力全衰了，人家瞧不起你。啊，我们这么多年走了全世界，很了解啊。啊，对我们一个宗教身份的人啊，还比较好一点，比较尊重啊，其他的他们不尊重。啊，所以应当要移民。你看，大家都求着移民呢，啊，不要往外国移，往外国移错了。我走遍全世界都劝华侨，我说你们移民到来干什么？你们移民来受罪的，你们在自己国家不知道享福，跑到外国来受罪。啊，错了。
香港回归，香港很多人移民到外国。啊，我讲经的时候都说过，香港回归之后，香港绝对不会输给英国人统治。啊，他们走了，我到香港来了。啊，那些人到外国去住了个几年，知道错了，回不来了。为什么？香港房地产涨价了，他的房子卖掉之后，他回来买不到了，苦不堪言呐。就是你自作自受，你不听我的话了。啊，要听我的话的时候，很多人移民的时候，把他的房子统统买下来，啊，那最便宜啊。那现在不都赚钱了吗？啊，这是什么呢？对自己国家没信心，就这么一个原因。啊，对中国自己传统文化了解太少了。啊，听经又不多，也未必听进去，听是来听经，没听懂啊。所以这个是佛救济凡夫最重要的方法。他最后面我们再看下面这一段，执经随缘得度。啊，执是遇到，啊，你真正遇到这部经，你确实就得度了，啊，能如你的愿望。请看经文：其有众生，执是经者，随意所愿，皆可得度。啊，随你的愿望，你都能够满愿。念老注解里说，啊，其有众生乃至皆可得度，这四句经文，净严疏里头有解释。啊，净严疏曰：执是经者，所愿皆得，名留之意。啊，佛留这部经，最后还留100年，立业无边呐！啊，发灭尽后，百年闻者尚得利益，往生净土。况经闻者何有不生？这句话重要啊！9000年后。听到这部经，读到这部经，啊，念佛求生净土都能够成就，何况我们现在？那我们今天往生，比他们早了9000年呢。他们9000年之后啊。啊，所以这个机会呀，不能错过，认识要清楚。啊，如何才真正建立信心？才搞清楚。啊，信心建立两种原因：一种蓄势善根，你过去生中，啊，一定要知道人有过去有未来，要知道人是不死的，这句话你一定要相信。啊，这是佛门特别强调的。死是身体，
身体不生活，我不死啊。啊，如果我要死掉了，那投胎就没有了，轮回就没有了，那哪来的轮回啊？啊，世间人所说的灵魂，啊，身体没有了，灵魂在啊。修善造恶，到哪里去投胎？是善恶业力做主，啊，不是佛，不是神，也不是鬼，啊，阎罗王什么与他都没有关系，都是自己喜欢爱好，啊，这么去的。没人送你去，跟这个世间一样。啊，人爱好不一样，去的地方不一样。啊，喜欢修佛的人都到道场来听经。啊，喜欢打牌的人，你看香港有很多麻雀楼都到那去了。喜欢跳舞的人，他到舞厅去了。啊，喜欢打球的人到球场去了。叫物以类聚，人以群分。都是自动去的，没人强迫你去的。啊，六道一如是。啊，喜欢伦理道德的，哎，他就到天堂去了。啊，喜欢五伦八德的，到人间来了。啊，贪而无厌的，喜欢贪，鬼道去了，鬼贪心重啊。啊，嗔恚重的人，地狱去了。啊，愚痴、是非善恶搞不清楚的，糊里糊涂的，畜生道去了。啊，谁做主啊？自己做主。啊，都是自作自受。啊，我们要怪别人就错了，与谁都不相干。啊，这是佛告诉我们事实真相。啊，真相大白之后，自己一定要知道慎重。啊，那就读书好啊，读古人书，道理明白通达了，我们去的地方就选择最好的地方。啊，最好的地方是诸佛刹土。啊，诸佛刹土里面以极乐世界最好啊，无比殊胜。我们每个人都有条件去，为什么不去？啊，对极乐世界没搞清楚，还有很多疑惑，还有很多顾虑，所以暂时不想去。那总不外乎这个原因呢，怎样能把这些顾虑去掉？那就要读经。啊，中国古大德说得好，读书千遍，其义自见。啊，读几遍不行啊，听几遍也不行啊。读上一千遍，听上一千遍，读上一千遍呢，你的心定了。得定，听上一千遍呢，你开悟了，你明白了。啊，明白之后做的决定，那是智慧，那个没有错误啊。啊，我这个小讲堂不大了，
啊，我的对面都是老师的照片。啊，为什么？念念不忘老师。如果没有这些老师，我这一生苦不堪言呐，哪有这么快乐自在啊？啊，这个路老师指的，老师教的，啊，老师教我这个条路是人生最高的享受，我听了很中意啊，人生最高的享受我要。啊，我真走这条路。啊，老师叫我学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在世，是人生最幸福的人，最快乐的人，最有智慧的人，最有福报的人。啊，走他这个路子，就跟他没有两样啊！啊，这一条路没有明文理呀，啊，不是升官发财，啊，是什么？读书。这一生，读自己喜欢读的书，讲自己喜欢讲的道，你看你多快乐！啊，听说这个世间很乱，我不知道，我每天都过的是太平盛世。啊，为什么呢？我不看电视，大概有50年了，不看报纸，不看杂志，天下什么事情我都不知道，没事，要不天没事啊，啊，天下太平啊，啊，你说你们乱，我不乱吗？啊，你们有很多忧虑，我没有。我清净快乐，啊，由此可知，那到极乐世界就更快乐了，活动的空间更大了。啊，前面说了供佛，啊，供养佛是修福报。供养一个阿罗汉的福报就不得了了，啊，供养佛还得了啊？可是我要到极乐世界，到极乐世界，你就有分身的本事，自然的，不是修来的，啊，这是阿弥陀佛威神加持给你，啊，你能够分身，分多少身？分无量无边身。啊，自己本人在阿弥陀佛讲堂听弥陀讲经，没动。啊，分身到每一个世界、每一尊佛所那里去供佛、修福。你看，同时可以供无量无边佛，听佛讲经说法开智慧，福慧双修啊！这个世界修10000年。比不上极乐世界一天。这能不去吗？啊，又何况到极乐世界寿命无量。啊，这个世界要搞六道轮回，要搞十法界，极乐世界不要了。极乐世界寿命是永恒的，真的是无量寿，不是假的。啊，寿命长，告诉你不老。啊，老就没有意思了，这不老啊，永远年轻呢。
啊，为什么？我们这个世界前面跟你说过，科学家证明了，完全是从波动现象产生的，它是动的，它不是静止的。极乐世界没有波动现象，所以它就没有衰老，啊，没有变化，啊，相貌之好是你意想不到的，你没法子想象。啊，生到极乐世界，身体，经上用的是比喻，比喻只能比喻方法，不能比喻的恰当。什么身体啊？紫磨真金色身。啊，相好，身有无量相，相有无量好。啊，观无量寿佛经上，释迦牟尼佛说出数字，说身有84000相，每一个相有84000好，每一个好有84000光，每一个光里头有无量诸佛菩萨。啊，在那个里面讲经教学，戒淫释放一切众生，挺热闹啊！啊，像变戏法一样的啊，那是真的，那不是假的啊！所以你真正了解极乐世界的啊生活状况、居住的环境。啊，种种美好，你一定肯去。啊，经要念上1000遍，哪有不肯去的道理？啊，经要听1000遍，不要听1000遍，我相信听100遍，你的决心就下去了，我非去不可。啊，现在听100遍不难了，从前不容易啊。啊，听完之后就没有了。现在听完录音录像，啊，你把这个光碟保留的，天天去看看100遍，看1000遍，不断重复看。啊，读书1000遍，听讲1000遍，在今天真能做得到，不是形容词，不是夸大的。啊，只要你真干，保证你成就。啊，所以念老在此地讲书里面所说的意思。啊，法灭之时，闻经上得法义，往生极乐。何况现在闻经信受之人，啊，言犹不生西方之理。啊，故书序云，接着又说定得往生。莫自疑虑啊，千万不要怀疑，一定要相信啊！得度者，度生死之海；二证涅槃也啊，到极乐世界，永远跟生死告别了。在这个世间，生死是不间断的。人死了，很多人都知道，绝大多数49天呢，他就投胎去了。啊，他又去找一个身体去了。啊，他真的没有死啊。啊，所以生死是从身上说，身体上说的。这个物质现象讲的，精神现象没死，
永远不会死。啊，我们中国人讲灵魂，外国人也讲灵魂。啊，可是魂不灵呐。如果要是灵，他肯去做畜生吗？啊，他肯去做恶鬼吗？不灵啊，糊里糊涂去了，去了之后就出不来了。啊，这个要知道。啊，孔老夫子讲得好，他不说灵魂，他叫游魂未变。这个说得非常有道理。啊，因为魂它是动的，它不是静的。啊，而且它动的速度非常快。啊，人死了，他的家亲眷属在美国，这么远的距离，这里一断气，他就到那去了。嗯，他去看看他们，他没有身体。啊，流动性非常之大，不但这个地球，它可以到其他星球上去。啊，所以孔子称他做游魂，很有道理。啊，确实，他游动的这个能量非常大。啊，所以我们这个地方人啊，确实由他方世界的灵来投胎的，是外星人来投胎的。啊，明白这个道理，我们这个地方的人到外星去投胎的也很多。极乐世界不在地球上，是在外星球啊，往生就是到外星球去投胎去了。啊，他们那边人也有到地球上来的，他那是菩萨，他来投胎是教化众生的。啊，他是来救人的，他不是来受罪的。啊，不是业报来的。啊，所以只要不要身体，我们生活的空间就大了，什么星球都可以去啊！啊，有身体不行，累赘呀！啊，让我们非常非常不自由。啊，人没有身体多好啊！啊，老子有这个概念。啊，2500年前的人，像老子说过：“吾有大患，吾有物有身。”他说：“我有最大的忧患是什么？因为有个身体，那么身体多好。”啊，这种人修行，他虽然不修佛，他因为有这个念头。佛说了一切法从心想生，他有这个心想。他会生无色界天，无色界天没有身体。啊，天有28层呢，最高的4层没有身体。啊，那是灵界。啊，他们的活动空间非常之大。啊，所以得度就是永远不再有生死了。二真涅槃，涅槃是印度话，翻成中国的意思就是不生不灭。啊，也翻作圆寂，圆是圆满，功德圆满，寂是清净寂灭。啊，这是佛法学习最高的境界。啊，海比喻生死，岸呢比喻涅槃。
啊，我们渡生死海啊，到达涅槃的彼岸，啊，超越生死中流，啊，生死比喻作海水，啊，而登涅槃之彼岸呢，这叫得度。啊，这个经教方法果报无比殊胜。啊，下面这段经文让我们感慨万千了。这叹信受实难呐、真正相信的人。那太少了啊！真正接受、肯干的人更少了啊！什么原因呢？啊，说实在的，我们把这个经典呢。看作神话，我这个人是个很难读的人啊，不是方东美先生谁都读不了，不服嘛，不管出家在家，你给我讲，我会跟你辩论。我辩论很少输过，我有歪理啊，歪理也叫人家没办法了啊！我跟方老师学哲学，不是学佛的啊，他老人家。很爱护啊，为我讲一部哲学概论啊，这一段的事实，我们要很认真去反省啊，社会为什么堕落到这个样子？其来有自啊。啊，我跟方老师61年前啊，那个时候我刚刚到台湾，举目无亲，生活艰难，想读书没机会啊，写了一封信给方先生。跟他不认识，只听说他是桐城人，桐城人是老乡啊，啊，距离我们家乡很近，啊，写了一封信，寄了一篇文章给他看，啊，目的呢，希望他准许我去学校旁听他的课程。啊，一个星期之后，我收到他一封来信，约我到他家里见面。啊，星期天，啊，我就依照这个地址找到他家，啊，跟他见面。老师是我父亲的一辈。啊，年龄大概是40多岁，接近50岁。我那一年26岁。啊，他问我的学历，我说因为抗战，天天逃难，这个他晓得。
没有机会读书，我只初中毕业，高中念了半年，没有再进学校了。他笑着问：“你有没有骗我？”我说：“不敢欺骗老师。”句句是实话。老师说：“你写的信，写的文章，就是我们台湾大学学生写不出来。”我说我虽然是学4年，可是我喜欢读书，没有离开书本。喜欢读书。所以文字方面还勉强可以过得去。那他就老实告诉我，他说现在的学校，61年前，诸位记住，先生不像先生，学生不像学生。如果你到学校去旁听，你会大失所望。这就是完全肯定的拒绝了。当时我听了心里很难过。大概我们静默了15分钟，对，5分钟的样子。心情很重，很沮丧。老师看到了，然后告诉我，他说这样好了，你每个星期天到我家里来，我给你上2个钟点课。我的哲学是在他家里学的，家里小客厅。一张圆桌子，我老师学生一个人，一对一，这样教的，给我讲了一部《哲学概论》。最后一个单元佛经哲学，我当时感到很惊讶。我说：“佛教是宗教，是迷信，它怎么会有哲学？”老师告诉我，你年轻，你不知道啊。他说释迦牟尼他没有说佛，释迦牟尼是全世界最伟大的哲学家，佛经哲学是全世界哲学的最高峰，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把我对宗教那个观念通通纠正过来了。从前没听说过啊，脑子里头宗教是迷信的，特别是佛教。高级的宗教只有一个神，只拜一个神。佛教是什么都拜呀。这在宗教里头叫低级宗教多神教、泛神教什么都拜所以对宗教最反感的就是佛教经过老师这一堂课这个单元这个单元有这个10几20个小时的样子。我们才有一个新的概念才知道究竟谁会什么事情这里都有真智慧老师这样介绍我就留意老师是真的是假的以前每个星期到他家里很熟了吗家里一家人也把我当成自家人一样的，就我就常常到老师书房看看，桌上真的有佛经，从来没有发现过老师桌子上没有佛经的，没看到过。他真研究啊，真读啊，
啊，这才知道他介绍我的不是骗我的。啊，自己真干，如果叫我干，自己不干呢，我就不相信了。啊，我他看他天天真的在研究，真的在读书。啊，没有一天离开。啊，我就向老师请教，你的佛从哪里学来的？啊，他告诉我，抗战期间，他在中央大学教书。啊，有一次生病了，朋友们建议他到峨眉山去养病。啊，成都到峨眉山不远，他在峨眉山养病。啊，在养病期间当中，大概住有2个月的样子。山上没有报纸，没有杂志，一切书籍都没有，只有佛经，是都没东西看。啊，天天拿佛经来消遣。啊，越看越有味道，他就看进去，看上瘾了。啊，60多天就上瘾了，从此以后一生没有一天不读佛经。啊，告诉我，这里都有真实智慧，大学问。啊，我从这个地方入门的，跟别人不一样。而且老师告诉我，佛经哲学现在不在寺庙。啊，这个话对我讲非常重要。如果我到寺庙一看，不是这样，我对老师会怀疑。啊，他讲清楚了，从前出家人真研究，有道德，有学问。他现在出家人不研究了，他不懂啊。啊，我说在哪里呢？在经典里面，就指出我一个方向，你一定从佛经经典上去下手。啊，那出家人不必问他，啊，他们不研究这个东西，他不懂。啊，我才有一条明确的道路啊。以后亲近张家大师，张家大师劝我出家，劝我学释迦牟尼佛，我很听话。啊，就走上这条路啊，这是真好啊，我对老师天天感恩呐、啊！啊，为什么让我真正在这一生当中这样的一个乱世，我过的是太平生活，我过的是最高的享受。看老师的教诲啊，我如果对老师怀疑的时候就完了，那这一生就苦不堪言了，啊，真苦啊！啊，我们。今天时间到了，啊，这一堂课就学到这里。